王教授，谢谢你收留我这个孤儿，这是我父母唯一留给我的东西，是我曾经存在的证明。我希望如果我不在了，你可以看到这条项链，想起我。绝不接受！谢谢，子豹，对不起你。 爸爸一定会帮你报仇！阿雷达尼，啊！这本魔法书上写着，进化陀螺可以消除黑手掌的毒。我问过脸书，进化陀螺放在魔法仓库里。欧斯校长，只要你同意，我就去拿进化陀螺出来救燕王。不用救燕王。什么？ 欧斯校长，这个进化陀螺是目前燕王唯一的希望。我相信他。我说不用救燕王了，我也不会准许你进入魔法仓库。你是回去上课吧。欧斯校长，燕王这么尊敬你，你说的话他绝对遵守。而他今天会受伤，追根究底也是为了要救你。为什么现在就是竟然不肯救他呢？我已经决定了，什么都不用说。没有想到，你竟然是这么冷血的一个人。 我们暂时输啊，燕王被你利用完了，就把他们全部丢到一边是吧？你说我只是利用燕王，你说我不想救他。这本书只是告诉你，进化陀螺需要靠蒙骑士来发动的魔法器具。可是你知道吗？虽然聚齐了5个蒙骑士。 就不一定百分百能救得了燕王。更何况现在只有4个蒙骑士，不管遭遇任何困境或是危险，蒙骑士的责任就是拯救和守护，不畏任何艰难。相信除了我之外，乌克娜娜、艾瑞克或是米亚辛，他们都不会拒绝救燕王的。是，可是如果失败呢？不止燕王会没命。 其他4个蒙骑士的命也可能赔上了。到时候谁来保护地球？谁来保护夸克族？谁来对抗安黑大帝啊？你有没有想过？所以这件事情就到此为止。你就不要再提进化陀螺了。谁来保护地球？谁来对抗安黑大帝啊？你有没有想过？所以这件事情就到此为止。你就不要再提进化陀螺了。这一次我有预感，第5代全境的魔药水是经过前进老师一次又一次的改良，这一次我有预感，第5代全境的魔药水喝下去肯定有效。<笑>可是上次也是这样说啊。告诉你啊。 这每一次的失败，都是为了下一次的成功做准备。哇！想起来了没？ 哎呦，怎么还是没有笑啊？哎呦，怎么还是没有笑啊？已经是第5次了，明明就是你们口口声声说我一定会好起来，我到底要等到什么时候啊？小爱哥哥，欢迎你们。 嗨，哎，米亚新同学，原来是你啊！哎，我有打扰到你吗？没有，没有，我
只是在整理一些东西啊，找我什么事啊？是这样的，我想问艾瑞克的秘密任务到底什么时候会结束啊？这个问题哦，很快，很快就要结束了。大连田副议长，其实我一直很好奇，艾瑞克的秘密任务到底是什么？他已经离开宿舍十几天了，课也没有去上，学生会的事情也都没有管，这秘密任务……既然都说了是秘密任务，那当然就是不能说的秘密呀！哎呀，你应该懂的嘛！既然不能说，就别再问了哈，就这样，就这样。好，那我知道了，打扰了。没关系，没关系。拜拜。哎，哥，真的好紧张哦。这样躲躲藏日子还要多久啊？我不想再过这样的生活了。到底该不该跟其他蒙骑士讲进化陀螺的事？可是欧斯校长说的也没错，事情不能只看单一方面。我不能为了自己想要救燕王，就托其他蒙骑士陪我一起涉险。可是，可能啊，原来是你啊！欧帕，你怎么了？你刚才叹了好大一口气哦。我没事啊。可是你看起来不像没事的样子哎。有困难就直接说吧，不要忘了，我们是伙伴呢。我很想救燕王。可是燕王中的黑手掌的毒，不管是谁都没有办法救他。我知道，所以我查到进化陀螺这个魔法器具。进化陀螺，那这个魔法器具在哪里？在魔法仓库。魔法仓库里放的都是一些很危险的魔法器具哎。没错，进化陀螺的启动需要蒙骑士的死卷石，因为危险性很大。所以欧斯校长拒绝批准我到魔法仓库去拿进化陀螺。那你的想法是？欧斯校长说的没错，蒙吉斯的责任是以大局为重，尤其是明月完时成为暗黑大帝身上，增加了他的力量。这时候更不能缺少蒙吉斯。哎，你们都在啊？刚好，我有事想跟你们聊一聊。什么事？我知道艾瑞克最近在执行一项秘密任务，不过你们不觉得艾瑞克最近怪怪的吗？在校园里面跟他巧遇，他看到我像看到陌生人一样。而且更奇怪的是，如果艾瑞克要执行一项秘密任务，应该是要找蒙骑士一起行动啊，为什么会找小蝴蝶呢？啊？确实有点说不通哎。你干嘛这样看着我？该不会是你跟艾瑞克在闹别扭吧？你不要乱猜，我跟他之间没有问题，是因为……因为什么？算了，再继续隐瞒下去也没有什么意义。我就告诉你们好了，艾瑞克他失忆了。什么？怎么会这样？到底是发生什么事啊？因为艾瑞克，他不小心喝了忘光光药水。目前前进老师正在积极帮艾瑞克调配解药。难怪，难怪帕主任跟大甜甜护理长说什么要帮艾瑞克指派秘密任务，原来是为了要隐瞒艾瑞克失忆的事实。总之，这件事情越少人知道越好。
因为怕主任担心蒙战士攻打暗黑大地失败，同学们的信心动摇。如果这个时候艾瑞克失忆的事情曝光，恐怕会引起校园恐慌。你不高兴哦？我到底还要等多久？照这样的情况下去，我根本不可能恢复记忆啊！小爱哥哥，你不要想太多嘛。帕主任和大甜甜护理长已经尽量把关于你的事情全部告诉你啦。知道是一回事，感觉又是另外一回事。虽然我知道我是蒙奇斯的队长，肩负着保护夸克族人还有地球的安危。也知道乌克娜娜还有米亚星是我的好朋友，可是这些责任还有这些人，对现在我来说一点意义也没有。听起来好难懂。小蝴蝶，乌克娜娜，我。可以跟你借一下艾瑞克吗？我想要单独跟艾瑞克好好说话。不需要吧，小蝴蝶又不是外人。小爱哥哥，他是你的女朋友，你不用害怕啦。可是我跟他又不熟。多聊聊就熟啦，你放心，等你们谈完我就会回来的。乖。大长老，出事了！我发生了什么事啊？不是你，是蒙学员欧师校长，领着蒙战士擅自对暗黑大地发动战争。啊，这是输了还是赢了呢？别说，看你这个样子，一定是输了。是没错。嗨，周师校长也太激进了，这冒冒失失的啊，没做好万全准备就发动攻击了。这个年轻人啊，太冲动了，真是。还有事吗？大
长老，您还没有对欧师校长做出处分呢。处分啊，我刚才不是狠狠的骂他一顿了吗？是啊，不过欧师校长擅自行动，事前没有向长老会报告啊，这对长老会来讲有失尊重。也对也对，那你认为该怎么办呢？我觉得应该征询其他长老们的意见，针对这件事情给欧师长老一些惩处。也好也好，四路长老，就照你说的这么办啊。是。虽然不想拖累其他梦骑士，但是没办法放在燕王不管，就算只有我一个人，我要救他。仓库，这可是违反校规的哦。要行动，也不跟我们说一声。你们，我已经都听赫娜娜说了，你要去救燕王，怎么可以不找我们一起呢？是啊，我的命是你救的，我怎么可以放任我的救命恩人牺牲性命？却不伸出援手呢？谢谢你们，这下子有你们的加入，燕王得救机会就更大了。再怎么说，我们都是好伙伴啊。风化同学，你来了，这阵子真是辛苦你了。不过，真的是多亏了你，每天都来帮忙治疗燕王同学，他才能活到现在的。只是他真的越来越虚弱了，我也不知道他到底还能撑到什么时候。不管怎样，总不能眼睁睁看着却不出手尽一份力吧？你说的也对，那接下来我就不打扰你了，燕王就交给你了啊。行动吧。燕王，不用担心，我没有恶意。这个进化陀螺或许可以救你一命。不需要。燕王，欧帕一直为了救你而努力，现在好不容易找到进化陀螺这个魔法器具，你为什么不试一试？说过了，不需要。燕王，你不是很在乎欧师校长吗？如果你可以活下来，你想他会有多开心？他拒绝了，他不希望再想起我。才被拒绝一次就灰心丧志，没想到燕王你是一个那么容易放弃的人。如果你希望欧师校长喜欢你，那你就更应该要活下去。这样才能对欧师校长清楚地表明你的想法，你的感觉。燕王，活着就还有机会，死了就什么都没有了，你要怎么选择？燕王，
再给自己一次机会吧。如果你不亲口对欧师校长说出你真正的感觉，他永远不会知道的。我想不下去。我们开始吧。实验室。现在都躺在保健室里，好像伤得很严重啊！怎么这样啊？艾瑞克会长，艾瑞克会长，现在蒙奇室只剩下你了。你一定要好好活着，保护我们啊！拜托，拜托，拜托，拜托！你们在说什么？蒙奇室团明明就有四个人呢！哈，你们还不知道吗？知道什么？智之星、石之星和月之星，他们三个全躺在保健室里，听说有生命危险。现在大甜甜护理长正在抢救。小爱哥哥，等等我！怎么在这里啊？真的不知道怎么办呢？我才离开一下下，哎，保健室里就多躺了三个蒙奇士了。米亚西，哎，你们不要打扰大甜甜护理长救援。怎么回事？为什么会变成这样啊？他们想用进化陀螺救燕娃，可是力量不够，反而中了黑手掌的毒。蒙奇士的责任是要保护夸克族和地球的安全，但现在有一个人急需要蒙奇士的拯救，可是面临的风险有可能到最后什么也救不了。艾瑞克，如果是你，你会怎么做？原来当时他说的是这件事。有生命危险吗？燕娃，燕娃，你怎么样？戴龙飞，快点！来了，来了，来了，来来来，我看一下啊。燕娃，怎么样？黑手掌的毒已经渗透到全身了啦！那燕娃，燕娃。你，燕娃，哎呦，我看，我看，怎么样？怎么样？燕娃，他已经没有心跳了。啊？谢谢你收留我这个孤儿。是我曾经
存在的证明。如果我不在了，你可以看到这条项链，想起我。我想不下去，我想不下去，我想不下去。燕王好可怜哦，就这样死掉掉了。燕王，你给我起来！你醒来，我们也起来，起来！欧思校长，你不要这样，你不要激动嘛！燕王真的已经死掉了，人死是不能复生的啦。小薇一样离开了我，到最后我谁也救不了。我以前没有好好保护小薇，所以他才会死在阿黑大帝手里。可是你是无辜的，我不应该只是想着报仇而牺牲了你。这条项链，我不是不收。是他收了之后，会失去你。爷爷，对不起。中途好像发生了什么事。啊，全身都好痛啊。大田田护理长，现在是怎么回事？我也不大清楚哎。很清楚哎，他们全都醒。燕王，燕王怎么了？燕王，燕王，燕王，又一个人活起来了耶！燕王，
好痛啊！会痛，那就表示我们现在看到的一切都是真的。起来。燕王，那是。炎之心的图腾。找我来，又有什么事？我在想，这只炎之心诞生了。你身为蒙骑士的队长，应该由你代表欢迎燕王的加入。蒙骑士的队长对我来说只是一个虚名，我什么感觉也没有。而且，我根本不知道用什么心情去参加你们的聚会。你邀请我，一点意义也没有。可是，再怎么说。你毕竟是蒙骑士的队长啊！现在蒙骑士都找齐了，五星合体。接下来只要再找到奈雅公主，就可以消灭暗黑大帝，拯救蒙学园。我连我自己都保护不了，我怎么保护感觉陌生的蒙学园？艾瑞克，你不要再说了，我没有兴趣。用这个好消肿的药水，应该可以消除炎之心的图腾。在做什么？你为什么要这样做？我不知道身上的图腾哪里来的，我不会是蒙骑士，一定是哪里出错了。我不该是蒙骑士。我是蒙战士，我是蒙战士。燕王，对不起，因为我的仇恨蒙蔽了我的理智，所以才会让你受那么多苦。我是校长啊，燕王。其实不是因为你，我就见识不到蒙骑士神圣的力量。也许是老天爷愿意给这个机会给我，让你再回到我的身边。所以，不管蒙骑士也好，蒙战士也好。你就是燕王，我以你为荣。燕王，不要再被我的仇人给束缚了。我已经放下了，你也应该学习活出你自己。以成为蒙骑士为荣，努力保护夸克族，保护蒙学园，明白吗？
在上面，我受伤。谢谢。这条项链是我儿子送给我。要不是欧帕的坚持，搞不好我们到现在都还找不到颜之星。没什么啦，燕王可以成为颜之星，也不光是我一个人的功劳。不过，我发觉燕王知道自己有颜之星图腾之后，似乎不是很高兴的样子。不知道他愿不愿意加入我们。那我看我还是去带燕王来好了。哎，欧巴，先不要去好了，我们要有耐心。可是之前也是你们带我来阁楼的，这次只给他邀请卡，要他自己过来，这样好吗？放心啦，我会提出这样子的提议，是因为我希望燕王的加入是出自于他自己的选择，我要他想清楚，彻底摆脱掉蒙战士的包袱。可是。他会不会就不来了？我是问你，你也要我一起去参加？不行啊，我不是盲骑士，不能参加的。我是想问你阁楼怎么去。哦，原来是这样哦。虽然我不知道阁楼在哪里，不过我可以带你去。啊？走。不行，我看我还是去找他好了。哎。
话。我迟到了。没关系，人到就好。你还好吧？黑石石就可以交上暗黑大帝您的手上了。很好，一切终于开始有了转机，我的复活之路不远了，行动吧！现在开始，我要你听命于我，帮我探听蒙骑士的一切，随时回报。明月关石回到暗黑大帝的手里，司徒长老怎么会知道这个事情呢？难道说……我觉得要马上撤掉欧师校长的职务，把他抓起来，赶快任命新校长，重振蒙学院。